在农场发现的10个最恐怖的事情，狼人真的只出现在电影传说中吗？人与猪结合的恐怖生物你见过吗？在一个看似平静宁和的农场中，曾有着许多人们都忽视了的恐怖事件。接下来本期地球最 top 将带大家一同揭示农场发现的10个最恐怖的事情，请长按点赞、评论、加订阅，让我们出发吧。第10名，双头牛。在2015年的一个阳光明媚的4月早晨，养牛户正准备去他的农田巡视，他万万没有想到，这将会是他最震惊的发现。当他踏入农场的时候，他的目光突然被一幕异乎寻常的景象所吸引。有一头奶牛刚刚生下了一只与众不同的小牛，它并不像普通的牛犊，而是长着2张脸，每个脸朝向不同的方向。这个奇怪的小牛拥有2个鼻子、4只眼睛、2只耳朵和2张嘴巴，让人难以置信。这次的发现绝对是超出他们预料的事情。他们很快发现，这只小牛并不同于普通的动物，因为它拥有2个独立的大脑，协调起来异常困难。它无法从母亲那里正常喂养，因此农场主决定使用奶瓶喂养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牛似乎开始出现了一些健康问题。专家们指出，像安娜贝尔这样的畸形现象在1万个新生儿中只会发生1次。通常情况下，这些畸形的生命无法得以延续，很快就会离世。据估计，这种情况下，这只双头小牛最多只能活上40天。第9名，长耳山羊。2022年，巴基斯坦卡拉奇发生了一件引人瞩目的事情，一个与众不同的小山羊闪亮登场，它名叫辛巴。它除了拥有普通山羊的特征外，它还有着异常长的耳朵。据报道，辛巴的耳朵已经长到了惊人的21英寸，而在它刚刚降生时，耳朵就已经有了令人称奇的19英寸。但最让人震惊的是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它的耳朵长度还在持续增长。辛巴的主人早早地意识到，这只小山羊注定会从诞生时就成为瞩目的焦点。确实如此，辛巴荣获了全国性的山羊选美比赛的桂冠，引起了大家的热议和关注。主人甚至积极联系吉尼斯世界纪录，希望能够将辛巴记录为史上最伟大的山羊之一。为了确保辛巴的健康和幸福，山羊的饲养员雇佣了一名全天候的工作人员来照料它。此外，还特制了一个盖子，以保护辛巴的耳朵免受感染和外界干扰。第8名，猛犸象的骸骨。猛犸象绝对是有史以来体型最大的生物之一，尽管在人类出现之前就已经灭绝。在2015年10月，密歇根州切尔西的一个农田里，一个震撼人心的发现震惊了世界。农民詹姆斯和他的朋友们正在进行例行的大豆农场挖掘工作，突然他们的铁铲发现了一块坚硬的物体，不同于普通的石块。最初他们以为这只是一块古老的木头或岩石，但随着挖掘的继续，一块庞大的骨头盆出现在他们面前。这块骨盆来自一头猛犸象，曾是一位成年雄性。通过对骨骼的研究，科学家估计这头猛犸象死亡时的年龄可能在40多岁，生活在大约15000年前，距今已久远无比。然而这个发现并没有完全呈现出完整的猛犸象，虽然多根肋骨和几块椎骨被发现，但并没有发现4肢，甚至没有发现脚。密歇根大学的一组古生物学家对这个发现展开了深入研究。这头猛犸象的死亡身体高达5米，他们推测可能是古代人类干预，将它击倒并捕杀。你见过真正的狼人吗？接下来盘点农场发现的10个最恐怖的事情。第7名，狼人类生物。2021年的6月，一个视频在网络上发布，展示了在巴基斯坦的一个地区发现了一只类似狼人的神秘生物。视频画面中呈现出一只巨大的狼，仍然在气喘吁吁地挣扎着。这段视频迅速在网络上传播开来，引发了人们对这个神秘生物起源的热烈讨论。有人声称他们遭遇了一个真正的狼人案件。然而，尽管视频广泛传播，但却没有足够的额外信息，无法确定它的拍摄时间和地点。一些人指出这可能是在阿根廷拍摄的，还有人称这段视频可能是从一辆军用卡车内泄露出来的。然而令人遗憾的是，这个故事目前还无法得到证实或验证，因为有关这个神秘生物的信息相互矛盾，而视频的来源和真实性也难以确认。第6名，德克萨斯长角牛。这种特殊的牛甚至赢得了吉尼斯世界纪录，成为拥有世界上最长牛角的动物，因其引人注目的长角而闻名耳。这些角可以轻松延伸超过2.5米，其平均角长约为2米。令人叹为观止的是，有些年龄较长的德克萨斯长角牛的角跨度甚至能达到令人惊叹的3米。然而更令人惊奇的是，尽管德克萨斯长角牛在角的长度上与其他牛种存在显著差异，但在其他方面却与普通牛并没有太大区别。它们的身躯和体型与常见的牛无异，
这种对比使得它们那令人印象深刻的角显得更为突出。这些德克萨斯长角牛不仅仅因其角引人注目，它们独特的外表也给人留下深刻印象。尽管拥有巨大的角，这些牛被形容为温和的生物，不会对人类表现出任何粗鲁或威胁的行为。第5名，古罗马头盔。在英国的一个宁静农村，生活着一位名叫埃里克的普通农民。在2010年5月的时候，当时埃里克和他的儿子带着金属探测器，决定在自家农田上寻找宝藏。在寻宝的过程中，当金属探测器发出清脆的声响时，埃里克和他的儿子想都没想，直接动身挖掘。不久后，一件古老的宝物显露在他们眼前，那是一个古罗马士兵头盔。这顶古罗马头盔似乎已经潜藏在土地下数百年，它是用华丽的铜合金制成，散发着古老的光彩，被认为是罗马艺术鼎盛时期的杰作。尽管头盔的颜色已经因长时间的埋藏而产生氧化反应，但它仍然散发出历史的魅力。当这个发现被公之于众时，世界为之震惊。埃里克决定将这个珍贵的头盔拍卖。开始时，他可能没有想到这个头盔的真正价值。尽管最初的估价只有2万英镑，但在拍卖会上，最终的成交价却高达230万英镑，远远超出了他们的预期。第4名，平树。在坦桑尼亚北部生长着一种神奇的树，它因其不同寻常的特性而引发了世界的惊叹。当地人将它称为平树，因为它在树干内储存着丰富的水源，就像一个天然的水瓶。在这个宁静的坦桑尼亚北部，有一个依靠狩猎和采集为生的部落，他们与大自然紧密相连，依赖着这片土地提供的一切。然而，正是在这片土地上，他们发现了一种与众不同的树，改变了他们的生活方式。这种树的名字在当地人的语言中意味着生命之源。这种树在干旱季节里成了他们的救命稻草。这棵树的树干像一个天然的蓄水器，能够储存多达40万升的水。在干燥的季节里，当水资源稀缺时，当地人就会爬上这些树，小心翼翼地从树干中汲取清澈的水，满足他们的口渴。你见过人和猪结合的生物吗？接下来盘点农场发现的10个最恐怖的事情。第3名，人形猪。在2018年，一段惊人的视频在互联网上迅速传播，立即引起了全球范围内的关注和议论。这段视频展示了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一幕：一只猪似乎生下了一个让人瞠目结舌的生物。这个生物的外貌显示出人类和猪的奇特杂交特征。这个奇怪的生物有一个看起来像人类脸庞的头部，以及一个未充分发育的身体。视频中，它微微张开嘴巴，伸出舌头，仿佛在努力呼吸，然而却没有发出声音。最终，这个奇异的生物无法生存，悲伤地离世。这一异常现象引发了人们的好奇心和担忧，视频迅速在网络上引起广泛的讨论。令人有趣的是，这并不是唯一一个类似的事件。在同一年，也有一个关于这个奇怪生物的消息。据说，许多人试图联系这些猪宝宝的主人，表达他们对这些奇怪生物的兴趣，甚至有人表示愿意购买。然而，令人遗憾的是，与第一只小猪一样，这些杂交猪宝宝在出生后不久也相继去世，因为它们无法正常进食。第2名，农场炸弹。时间来到2022年的4月，在肯尼亚的一个宁静农场，一位农民在农场里发现了一个异常的东西。一开始，他们以为这只是一根类似蔬菜的根，于是决定将其挖出，当作收获的一部分。然而，当这个物品被小心翼翼地带到地面上后，人们的脸上都显露出疑惑的神色。这个物体到底是什么？随着越来越多的村民前来围观，这个发现很快引起了小小的混乱和议论纷纷。有些人猜测这可能是一棵奇怪的植物，而另一些人则怀疑这是一枚炸弹。于是人们拿不定主意，就联系了当地的刑事调查局官员。他们迅速赶来现场，确保了安全，并对这颗炸弹进行了初步评估。据专业人员的分析，这个炸弹很可能是英国军队在1953年与当地战士发生冲突时所遗留下来的。幸运的是，专业人员对这颗炸弹进行了安全回收和处理，确保了周围居民的安全。第1名，漆黑的神秘生物。2021年发布的视频展示了一群农民在努力击退一种奇怪的生物。在视频中，可以看到这个生物紧紧地抓住了可怜的山羊，似乎不愿意松开。这个奇怪的生物看起来体型较小，毛色较深，身体非常苗条。农民们拼命地尝试解救山羊，努力使这个生物松开脱。最终，这个奇怪的生物终于从山羊身上分离开来。然而，在生物被赶走之后，农民们试图寻找这个奇怪的生物，但它在黑暗中逃跑了，消失在夜幕之中。这个视频引发了人们的好奇心和猜测，
人们纷纷猜测这个奇怪的生物可能是什么。然而，由于视频中的画面不够清晰，且没有进一步的信息，这个奇怪的生物的真实身份仍然是个谜。